我骑着骆驼走在大漠里边，看夕阳慢慢落下山岗，风儿吹过我的脸庞，带走了一天疲惫和忧伤。我的心就像这沙漠一样荒凉，找不到方向，该往哪里去流浪？谁能告诉我前方是什么地方？是不是有美丽的姑娘在歌唱？我要越过那座高山，看见海洋，海洋穿过那片草原，到达远方，那里有我的梦想和希望，还有许多。